可以谈到许多时光，一开螺丝不想就这样拉和羽毛草的翅膀，承载梦与希望的重量。在前方，在前方，那是向往的天堂，自由比生命更有分量。追逐光，追逐光，飞向心中的太阳，哪怕坠落在汹涌海洋。就算被烤化了翅膀，没什么能束缚梦想。一直走，一直走，穿超无际的荒凉，要像花朵绚烂的绽放。一直飞，一直飞，要去最高的地方，才能覆盖世界多宽广。